苏花改的演当呢，跟汉美遗址不完全相关。大家都知道，一开始苏花改环评的过程并不是非常的完整，就是有点仓促，所以导致最后施工的时候遭遇了很多的困难。盖的时候呢，就是难免会有包商倒闭等等，这些都造成苏花改工程的延宕。那把这些延宕的因素、无法通车的因素都怪罪在汉美遗址，我觉得是非常不合理的事情。把汉美遗址好好的保存下来，作为未来花莲跟宜兰地区发展观光资源，我们希望有关单位呢能够就是一起协助来正视这件事情，就是进行适度的调整，让汉美遗址可以尽可能的保存下来。那同时就尽量也不影响到苏花改的通车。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是一个这个工地它你们看到的整区基本上就是汉本遗址的位置。那它里头的设施除了苏花改的桥墩以外，还包含了沉沙池，然后油水分离池，还有机房等等的设施。那这些设施加起来就超大概将近2000平方公尺左右。我们当然是希望可以桥墩那些可以移除，但是如果你没有办法移开桥墩的话，那是不是这些附属设施可以移开它的位置，或做相关的评估，而不是直接讲说你们赶快把这个东西挖一挖，用最快速度把它挖干净以后，我们就要直接施工了。我们都希望交通部可以给我们一个正式的评估出来，尤其是社会大众都对这个案子有强烈的关注之下，我们也希望它可以指定成国定遗址，让交通部可以跟文化部共同的来商议这件事情，而不是让现在那个宜兰县承受来自花莲或来自中央的压力。它是在工程到一半的时候忽然间发现的有这么大的遗址，环评那些是没有办法发现到这个遗址的状态，开始进行挖掘工程了以后才发现原来一层下面还有一层，然后还有一层，代表这个地方曾经有重复的有人来这边居住过，可能达1800年以上。为什么会有人一而再再而三来到这个地方，其实是未知的。它的考古的文物的出土有金箔、有琉璃、有玻璃，呈现的是它有海上贸易的特色。它还有一个特殊的是炼铁的技术。除了考古出来的文物以外，它因为有非常完整的家屋的痕迹，就是它是大型的一个聚落一个聚落一个聚落的那个博坎这样子出来。现在同样是我们东海岸线出现了一个相当完整的遗址状态的时候，对我们来说是非常的珍贵。遗址是我们的祖先留在我们大地里面的录音带，这个录音带一旦遗址被破坏，顺序被弄乱，那就像录音带被消磁，就永远不可能回来，是这么严重的事情。交通部很想赶快赶工，但他们应该好好的跟社会讲，其他的地方事实上有工程延误之处，不敢说出真正工程延误、工期延误的真正原因，然后把这个罪赖到汉美遗址的头上。所有赶工的工程是不可能保证安全回家的路。Thank you.